南澳，广东省唯一的海岛县，总面积113.8平方公里，坐落于广东、福建、台湾三省交界的海面上，是高雄、厦门、香港三大港口中心。11.08公里长的南澳大桥凌空穿越，架起了南澳发展的新起点。68公里环岛公路被誉为广东最美旅游公路，它蜿蜒于山海之间，将绿色的海岛和蓝色的大海自由切换。海滨栈道的小憩，让游客充分融入优美的自然生态里。南澳不仅有天然去雕式的风光，也有深邃与厚重的历史意蕴。